《逝去的武林》这本书说，看程廷华先生打八卦掌，都感觉不到他在运动，而是像蛇一样拧着、蹭着去打拳。我们现在人练习八卦掌，一般来说身体都是直挺挺的。像黄教练顶住我，他走圈，他根本走不动。为什么？因为他没有旋转，八卦掌要对着圆心啊，这不就把对方的劲儿化开了吗？这不一下就撞出去了吗？是不是？所以很多人他没有身体法的拧转，他肯定打起来就是像一个木棍一样。八卦掌中很著名的一个动作，大家都容易把它做成手的一个旋转，他就没有练到身体啊。实际上他真正是通过你身体的上穿，身体的上穿，这样才会有很大的打击作用，这叫拧着打。他在推手中有很好的开手作用，例如到双方这样搭上手之后，谁也不让你进眼，对方顶住你直的力量怎么都进不去的，但你转一转一顶，这不一下就把对方撞出去。这不恰巧是这样拧身体的这样的一个表现吗？包括第二，向对方打拳的时候，你老是这样直着，对，直着挡没有用啊，对方打前手拳一拧迎着就进去了，一拉开一撞不就把对方发出去。这个力量其实很大的，这都是八卦掌通过这一个拧的这个动作去训练出来的身体的这样的一个拧转。太极拳的六风四臂也是很有代表性的一个动作，很多人练的六风四臂全是用手，也达不到六风和四臂的效果。内家拳是拧着身子打啊，包括是用根节，对方擒住你的梢节，你梢节动不了了，你的根节不能动吗？根节动了之后，这个地方不一样连擒带摔吗？这个力量是很大的。你只要做不到拧着身子去打拳，可以说太极拳的缠丝、八卦掌、形意拳的拧果钻翻，大概就是没有练到核心上。我们新录制了一个免费的体验课，用两根手指头就能检测出来你平时练太极拳、练形意拳有什么不对的地方，是免费给大家的，欢迎加屏幕下方微信"实用形意"的拼音获取。